赵本山当众扇冯小刚的这一巴掌，彻底暴露了他在娱乐圈的地位有多高。2010年百花奖的颁奖典礼上，冯小刚作为颁奖人在台上为赵本山致辞，可没想到冯小刚却故意将黑土地念成了黑社会。绽放在上的不是黑土地上的艺术奇葩，获得中国演艺名人社会影响调查第一名的是赵本山。当时在台下坐着的赵本山瞬间冒出一身冷汗，在当时赵本山的名气可谓是想遍了黑白两道。不知从何时起，过了山海关有事赵本山成了家喻户晓的口头语。一过山海关就找赵本山。赵本山在东北的地位有多高？在他正当红时，出门都要带四个保镖。成龙来东北拍戏受到当地龙头欺负，也是赵本山出面解决的。赵本山也曾坦言自己在东三省吃饭从来不用自己掏钱。是经常是洗澡吃饭的，你就不知道谁把单给买了，这都事儿都有。人家也不留名，当我能知道是谁，打招呼了。来打招呼，握握手，到了最后一直担任人买的，最经常。由此可见，赵本山在东北地界的实力不可小觑。再加上他在娱乐圈的地位水涨船高，和周润发、刘德华这样级别的大咖合影时，赵本山都能稳居 C 位，就连黄圣依都紧赶着下跪拜师。然而，随着传言越演越烈，网上一度传出了赵本山涉黑的传闻。此时的赵本山解释都来不及，没想到冯小刚又恰巧在台上口误，看似是开玩笑，却直接把赵本山推向了风口浪尖。难怪赵本山在台上想给冯小刚来一巴掌，但毕竟是在如此重要的场合，赵本山也不好把事情闹僵，于是他也用开玩笑的方式平息了这件事。这个奖啊很沉，刚才哎呀唯独有一点不舒服，就是发奖这个人长得是太漂亮了。事实上，作为喜剧圈公认的常青树，他不仅敢和名导硬刚，就连和捧红他的央视春晚叫板时，他也是丝毫不留情面。当中央台就把我封杀了，我这话也得说，眼看也要演完了，紧接着周德江逢几句话，给我封出了。他曾是央视御用主持人，因当众将赵本山徒弟赶下台，从此得罪了赵本山，还丢了饭碗。2004年，央视举办相声小品大赛。担任节目主持人的正是央视金牌主持人邹德江，而赵本山则是担任评委，而赵本山的徒弟自然也受邀来参加比赛。而张小飞为了节目也十分卖力，不是给胸部塞棉花，就是朝裤裆吹风，用各种滑稽扮小丑的方式取得观众喜爱，自然也赢得了全场的一片叫好。但要知道，这是央视节目，最注重的就是演员形象和举止得体，所以在看到张小飞做出一些不雅动作后，导演立马让邹德江上前提醒演员注意尺度。于是邹德江便上台委婉地提醒二人，现在天气冷了，不如穿好衣服再上台表演。但张小飞夫妇貌似并没有听进去，甚至表演尺度越来越大，戴上假辫子，用裙子扇风，模仿并反串了评剧刘巧儿的片段，不仅有恶搞经典嫌疑。眼看小品内容实在不雅，导演就让主持人上台立马叫停。为了缓和现场气氛，邹德江还开玩笑地说，紧接着邹德江缝几句话，给我缝出活来，你就到这吧，你就到这吧，哎呀，可演完了。你就是赵本山的学生啊，你还是让你老师来。原本赵本山就因邹德江中途打断徒弟表演感到恼火，这下还要把自己请上台。此时的赵本山再也抑制不住情绪，上面演个节目我也不知道你们啥意思，老往下拽，这个不好。演员技术法他没有什么犯规的地方，既然你们把他找来了呢，就是好好让他们表演，表演完事再提意见。我们知道这是中央电视台，他没有犯的什么原则。在赵本山看来，徒弟们的节目都是审核过的，有什么意见表演结束再提也不迟，中途三分五次打断表演，这是对表演者的不尊重。演员嘛是你们请来的，你们也审查过了，所以他得演完呢。这件事后，邹德江便和赵本山结下了梁子。没过多久，原本应该邹德江主持的周末喜相逢被周涛取代，很快央视便传出了邹德江离职的消息，这让不少观众感到惊讶。毕竟当时邹德江在央视主持界也是有着举足轻重的位置，央视的王牌节目曲艺杂谈就是由他来主持的，原本前程大好，如今却忽然离职，这很难不让人把这件事和赵本山联系起来。毕竟以赵本山在央视的地位以及面子来讲，开掉一个和自己有过节的主持人不是没有这个能力。而这件事情一经发酵也议论纷纷，徒弟们既然被邀请来参赛，节目也过审了，却三番无私的被打断还被赶下台，实属不应该。但也有人觉得邹德江没错，张小飞在台上的表现确实有些上不了台面，而且是接到导演通知他才上台打断，邹德江只是一个背锅的罢了。在这群脱口秀演员面前，内娱的底裤简直被扒得一干二净，就是让那个明星去农村劈柴做饭啊，看的时候哎呦啊，好向往这样的生活呀，有什么好向往的，你过年不就回去了吗？当杨蒙恩看见这些明星把牲口当宠物养，这个内蒙孩子心里只有一个想法，那小鸡小羊就是养的，起好名字，从小养到大是吧，然后时不时头上配上花字，那小羊头上可可爱爱，我是一个内蒙长大的孩子，我从来没在羊头上看见过这样的字儿。
我看见的都是40一斤。杨蒙恩这番针针见血的吐槽，就差把向往的生活五个大字打在公屏上。明明是一部打着慢生活的综艺，在节目中也时常看见有嘉宾蹲在水池边洗菜洗碗，却还闹出了请阿姨洗碗的风波。你见过在综艺中直接连睡2期节目的嘉宾吗？岳云鹏就是简直是躺着就把钱赚了。而在另一档综艺中，说是体验真正打工人的生活，但小岳岳睡到大中午才起，然后坐上公交后向一位陌生人发起灵魂拷问。在这工作很多年了吗？10年了。那怎么10年还坐公交？从前的小岳岳也是打工仔，当服务员被客人辱骂，让不少观众觉得他一路走来十分不易。可小岳岳本人好像忘了自己也是苦出身。邓超在五哈中也设置了一期体验普通人生活的节目，虽然明面上说是去打工，不能靠刷脸挣钱，可搬了没一个小时他就赚了200块。不仅如此，老板还看在他辛苦干活的份上，送了他一筐价值1000元的螃蟹。这样平均算下来，搬螃蟹不比当演员赚的少，难道这也算普通人的生活？就这样，还是有不少粉丝直呼你辛苦。如此看来，内娱高贵的确不是空穴来风，网友直呼他们下凡过的日子不知比我的日常生活要好上几十倍，把普通人的生活当成一种游戏，高高在上的消耗普通人，哭着感叹普通人的生活有多不容易。导演一喊卡后立马回归到原来生活，虚伪又傲慢的演员们简直把真人秀的秀字发挥到了极致。而内娱的秘密也只有圈内人最懂，孙天宇仅用几分钟就让国内选秀节目无地自容。老师你好，我是练习时长9年半的个人练习生孙天宇。哎呦，这里是 Triple S T Y 孙天宇 AKA 新阳舞台的僧侣。Ching I'm a gay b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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ing I'm a neck 听我的。虽然表演形式比较夸张，但每一段演绎都是内娱明星的真实写照，虚伪的明星资本。难看的节目内容，郭晓婷再也忍不住要向综艺叫板。大家其实都是在搞人际关系。我们第一次结束之后有一个拉票环节嘛，然后上去就是说我觉得很遗憾，因为我演了这2个戏以后，我觉得我本期望能学到什么我才来的这个节目，结果我什么都没有学到。此外，郭晓婷还吐槽了一系列自己难以理解的事，比如除了拍戏，她还要和助理天天剪视频修图片，即便没有戏拍的日子，他也要每天准备各种宣传材料。怎么有这么多事情要干？现在大家就很卷啊，就是各个平台你要攒很多很多的物料。以前来说演员就负责拍就不知道从哪年开始都说人生如戏全靠演技，内娱始终是在完蛋的边缘徘徊着。